好，我们看这一题。这一题他说哈，现在有 n 平方个数了，哦，就 n 乘 n，哦，n 平方个数，排成这样的正方形，其中哈，每一列啊都是等差，每一行也都是等差了，而且哈，a13 跟 a2 都等于零，哦，再下来这是 a13 了啊。这个等于零，啊，这个也等于零了，啊，还有 a31 跟 a32 都等于二，哦，a31 啊，这等于二，a32 也等于二，所以这是一个常数数列，哦，它也算等差，公差等于零。好，那现在的话哈，因为这个都是等差嘛，这是零，这是二。所以它公差是二，所以这是负二，那是等差嘛，所以它公差也是二，所以这里应该是负四啊，啊等于呢负四，这样子。好，那现在他问什么呢？问那个 a41，41 就是下面的一个了，a41 哈，哦，点点点嘛，这里有个 a41 啊，a41 的话哈，我们看到这个。也是等差，从这里到这里的话，哈，是等于六，所以这里哈应该多少？应该是一呀，还是负一？哦，这公差是三，啊，再加三，再加三就是五了啦。所以呢，这个应该等于五。哦，这是 a41 呢，应该等于五，二加三等于五了。好，啊，再来我们看看呢，这个，第二小题哦。第二小题，他问说哈，这个 di 列的啦，它的公差多少？哦，ai1 啊，ai2 到 ain 哈，它的公差等于多少？好，那我们先来看哈，就 di 列的嘛，第一类公差多少？第一类公差是二啊，第二类公差多少？公差是一。第三类公差是等于零啦，所以我们推论说二一啊，再来就是负一这样子，所以 D 这一类哈，这个什么，这个第一类的话，第一类的公差哈，第一类的公差是等于二嘛，那第二类的公差呢？第二类的公差哈，我们用这符号，第二类的公差哈，是等于多少？是等于一嘛？第三类的公差哈。第三类的公差呢等于零嘛，这也是成等差了，所以呢，di 类的公差哈是等于多少？是等于这个是，第一项叫二加上 i 减一，啊乘以多少？d 是负一啊，哦这公差是负一嘛，所以这样等于多少？这样的话哦是等于那个。负得正，这有个正一嘛，正一加二的话是三，啊，这有个负 i 嘛，哦，负 i 的话就减 i，所以呢，这个 di 列哈，它的公差是三减 i，所以第二小题是，这个三减 i。